这里是茫茫瀚海中的一片绿洲，既有雄浑的北国风光，也有秀美的江南景色。黄河的孕育，贺兰山的守护，695万各族儿女的耕耘奋斗，让这里成为名副其实的塞上江南。这里就是宁夏。依黄河而生，因黄河而兴，滚滚黄河以最大的慈爱赐福于宁夏大地，孕育出这片和谐美好的新天府。宁夏作为黄河的宠儿，也在今天努力成为人与自然和谐相处、共同发展的典范。美好新亚太，One TV亚太第一卫视综合频道。